玩过女人，开过酒吧，打了群架，被绳之以法，这大概就是六年前因聚众斗殴致人死亡而入狱的臧天朔入狱前的浓缩生活写照。不过浪子回头金不换，经过六年的监狱生活洗礼，重获自由的臧天朔似乎是要痛改前非。经过半年多的紧密筹备，终于在9月7日重新登上舞台，推出面向大海演唱会。但面向大海容易，能不能春暖花开，恐怕还要看歌迷的接受能力了。那你平时喜欢听他的歌吗？挺喜欢的。那你最印象最深刻的是哪首？是朋友。朋友吧。朋友。朋友。看来臧天朔在老中青三代人心中还是占据着不可磨灭的地位。出狱后的首次演唱会虽然地点选在了较为偏僻的北戴河，前来为他捧场的歌迷还是络绎不绝，只是这观众们一开口，浮华下的事实还真是惊呆了伙伴们。那你们的票是自己买的还是？你是自己一个人过来的吗？啊，我们单位。啊，你们单位同意？那票也是单位同意发的？对。在随机访问到的五位观众中，单位发票的占了三位，剩下两位则是学校赠票。真不知这偌大的场地中真正自掏腰包的观众到底有多少。而这虚构的火热场面并没有影响臧天朔演唱心情，似乎为了强调自己洗尽铅华，臧天朔从头至尾话语不多，身上的白 T 恤、黑色运动裤更毫无造型可言。整场演唱会除了他那陌生又熟悉的声音，就只有两位巨星梁天及李谷一的登台，让现场真正激情了一把。一个人犯了错误不要紧，改正了就是好同志吗？同意这句话的再鼓一次掌好吗？完全同意。梁天这番话还真是有点感人肺腑，可李谷一老师，您是来砸场子的吗？身为歌坛一代宗师，这对嘴对的也太明显了吧，莫非是临时被叫来撑场面，连重温下歌词的机会都没有？为了臧天朔砸了您自己的金字招牌，可就不值当了。东星娱乐整理报道。